就像前两天一样，我们两三天不见面就会分享。乘着风月飘向你，降落在你耳边低语，想沉默的把自己，把温柔的情绪写不出挥别离，太爱你到最后我只好小心翼翼，尝试着偷偷靠近，触碰你那透明的心，记住这句话，太阳会再次升起，我们也会再次尝试，肯定是也要有。你跟哥哥乘着风也飘向你，降落在你耳边低语，想沉默的把自己梦魂热烈情绪写不出回别离，太爱你到最后我只好小心，生日快乐呀，快快生日快乐呀。僕ら何の幸せを待つを、僕ら何につかもう。見よう、Hey look, so cute, you're 世界一の愛が刺さる。君がいればどんな壁も越えれそう。You know this love.其实我觉得我最喜欢的金钱应该是这个鞋子，他们叫的是 Be Bold， 对，然后我觉得这个鞋子就是很舒服，那个给我印象比较深。我必不可少的单品就是背心儿。这个秋冬让我感到最温暖，秋衣和秋裤吧。包容，包容，对对。直到今时我们相隔着一个街角，他这一身衣服上面的亮点就是我想包满的这个夹克，如果可以的话我想拥有一模一样的一个夹克，对吧？我其实觉得是他这个鞋子，因为我平时很喜欢穿比较就是简单的鞋子，对吧？然后其实这个鞋子可以就是跟走步穿，还是一个这种衣服也可以穿，百搭，对，百搭。我问他冬天还要穿你的背心吗？为啥要穿你的背心？不冷吗？不穿了。喜欢我们的歌，然后我们两个昨天还在聊这个。其实想的那种就是故事也很奇怪怪的。我记得你说，就是他说他想。20年以后，不用来回张望了，直到今时我们相隔着一个街角，好远，想象不到。这么久了，我还是可以看到感觉，感到你对我的重要。不会被天黑天亮打扰，你每一次的温柔我都想炫耀。想象不到，我们绕了这么一圈才遇到，我比谁都更明白你的重要。大家敬请期待。我就决定了你的手我握了不会放掉，我们绕了这么一圈才遇到，我答应自己不再庸人自扰，因为我要的我自己知道，只要你